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文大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政大外交系教授吴崇涵，翟轩好，大家好。好，来看一下这个马斯克跟川普现在撕破脸，话越说越难听了。马斯克现在还在他自己的社群 X 上面贴出了这个追杀比尔的剧照，呛川普啊，让美国破产是不对的哦。他用这个剧照来呼吁国会要阻挡那个大而美的法案啊，说这个法案会让美国变成债务奴隶哦。敦促国会一定要杀了这个法案，所以他现在讲话越来越直白，越来越不隐藏，越来越不修饰了。他还呼吁所有的美国民众一定要帮助扼杀川普的减税法案，等于是完全站在川普的对立面了哟。哇，那昔日他们两个这个川马的兄弟情完全变了调。再来，我们看到了这个美国联邦参议院的少数党领袖这个舒默，他说他也同意马斯克的说法，甚至还把它列印出来哦，还讲了一遍。我们来听一下。I agree with Elon Musk. Within the hour, he put on X the following. But I just can't stand it anymore. This massive, outrageous, pork-filled congressional spending bill is a disgusting abomination. Will massively increase the already gigantic budget deficit to $2.5 trillion and burden American citizens with crushingly unsustainable debt. It's right here. He's right. 等于说现在马斯克的话反而是被在野党拿来引用哦。那当然，对于这个美国众议院的议长来说的话，他们就觉得，我还本来把你当成一个好朋友哦，恕我直言，你在大而美法案的问题上面大错特错。所以共和党现在也开始对于马斯克严厉的批评，真的是闹掰了呀。那马斯克为何跟川普政府闹翻呢？就有人讲说啊，因为大而美法案是冲击到特斯拉的获利哦。虽然 SpaceX 跟 XAI 这样的公司可能会获得一些利益，可是特斯拉的损失会是非常严重的，因为取消电动车税收抵免将会是影响特斯拉的重大因素，导致特斯拉的销量可能会下滑。那最近特斯拉因为这个马斯克的角色啊，帮忙裁员啊，或者是帮忙去介入到这个欧洲的政治哦，其实已经在欧美都销量大受影响，甚至还有人爆料说，其实撕破脸是因为原本马斯克承诺要捐给川普1亿美元，大概是台币30亿元的政治现金，还没到账，所以川普还是为着钱吗？就所以因为这个钱撕破脸吗？还有呢，我们看到就有人讲说，这个川普是很记仇的呀。其实我们也都知道他很记仇啦，但是呢，这个有白宫官员在讲说，这个川普或许会原谅马斯克，但是不会忘记马斯克的冒犯哦。那这样子，川普压着他的这个怒火，到底何时会引爆？大家讲说，恐怕也没有太久了。就接下来这种表面和平哦，恐怕已经时日不多。那另外呢，我们看看这个马斯克对于这个川普闹翻了，就是开始展开了一系列的这个反击。那还有一个也要对川普反击的，会不会是华为呢？我们都知道，华为小公主孟晚舟当时就是在川普任内哦，不是在加拿大把人家给抓起来吗？导致了一系列后来的这些相关的问题。当时本来还跟这个习近平正在吃饭，就是你转头把人家给这个华为给压了。那所以华为这一次的复仇哦，又被人家拿来讲啦。6月11号啊，恐怕是华为对于这个川普的一场复仇，因为呢，上一回我们知道华为选在跟苹果同一天哦，当时呢也让这个雷蒙多莫名其妙当了代言人嘛。那这一次是不是又要再度对决苹果呢？但是这一次的这个氛围可能跟当时又不一样了，因为呢，他们这一次是要拿着这一个新的系列鸿蒙5来对决苹果，而且苹果现在目前在大陆的销量是每况愈下，所以这个华为的复仇，人家现在看恐怕也会从这个6月份展开新一波的动作。那华为他们现在目前呢，还有一个云盘这个华为云啊，
这个盘古大模型现在又再度突破了，那创新的效率呢更胜 DeepSeek， 所以大家讲说哇，现在华为真的是绝地大反攻，而且它还跟小鹏汽车也有合作哦。接下来这个小鹏汽车上面也会搭载这个华为相关的这些系统硬件来支持，所以华为现在是等于说一个整体的生态系啊，不光是手机而已，而是全面的，你从这个汽车、生活、手表、穿戴种种的全面的在跟美国的科技业宣战嘛。我们先来请教一下邱老师。川普跟马斯克会割席绝交、割袍断义，其实早就可以预期。马斯克虽然是个商人，可是他仍然是一个有热血的人，是为知己者而死嘛。所以他一开始他认为，他当时非常讨厌拜登，也不喜欢哈里斯，所以当川普跟他接触的时候，他觉得川普热情洋溢啊，所以他认为川普是一个可以他卖命出钱的一位知己。但是基本上后来的3件事让马斯克最后对川普是绝望了。第一件事，他担任川普的政治效率部的负责人，白宫的特别雇员。他本来以为说川普的目的就是为了要兼并庞大的联邦机制，就是为了要降低美国的财政赤字，减少美国的债务负担。结果他干下去之后，他发现不是啊，他发现川普真正的目的是要利用他来兼并裁员，要铲除异己呀。他表面上讲的什么深层政府，其实就是他要去铲除异己的工具嘛。那个就如同过去白色恐怖，现在绿色恐怖，随便戴个帽子告诉你你是深层政府的，所以我就要干掉你。所以他当时在白宫内阁会议的时候，不是跟卢比欧之间还发生了争议吗？那时候其实就已经在马斯克的心里头对川普画下很多的问号了。第二个，马斯克我说过，他毕竟是一个在商场里面施奋过的，走遍商场江湖的，他知道自由贸易的精神嘛，全球布局、全球分工，这就是自由贸易比较利益原则的精神。可是川普要去搞的这个关税战、经贸战，他就是把关税拿来做武器啊，而且把关税的力量抬高到无限大，拿来做极限施压。这样的做法对马斯克来说，他福音自由贸易，他不能接受这样的做法。再加上你川普本来就是一个具有种族歧视、有大白人主义的人，这对于马斯克来说也违反了他原来的价值观啊。可是让马斯克最为震撼的，就是后来川普提出了所谓大而美的减税方案，合起来叫做预算方案。在众议院里面，本来共和党很多的众议员反对啊，后来川普透过了威胁利诱，最后215万啊，215票，超过了1票，以1票之差打败，终于在众议院过关，变到参议院了。这个案子若过了，那马斯克过去几个月来做黑脸、做坏人，被人家咒骂，所有的努力不就付诸流水了吗？因为如果这样做的话，那第一个，你减税真正造福的是有钱人，而你把医疗补助删除掉，食品补助删除掉，教育补助删除掉，清洁能源的补助也删除掉，包含删除掉购买电动车原来的补助啊。你说这样子做法的话，你会使美国财政赤字是缩小还是扩大？你当然会大幅度扩大嘛。对，所以马斯克算一算，现在美国的负债已经是36兆美元。如果这么搞下去的话，很快的突破40兆啊。可是这个所谓的大而美还提高举债上限，那美国财政不破产吗？可是当初他叫马斯克来主导政府效率部，目的是为了什么？
防止美国发生破产危机，要好好撙节预算，要好好去控制美国的财政收支，让美国人长治久安。所以理想都破碎了，所以他才想挂冠求去。可是他刚挂冠求去，5月31号，他原来推荐他的朋友要担任航天局的局长，川普马上就撤销提名。你对于马斯克来说，这样的组织能够跟吗？早晚也要破裂的。再加上他现在发现，川普的旁边都是一群马屁精啊！你物以类聚，人以群分。你叫马斯克这种还有一点热血的人混在这堆马屁精里面，他有办法能够忍受下去吗？所以两个人之间的失和是必然的。我认为马斯克最后一定会在明年的中期选举倒向民主党。为什么？因为他知道，如果不在下一次让共和党狠狠的输一次，让川普成为一个跛鸭总统，那美国很可能财政被搞垮，经济被搞垮，产业被搞垮，万劫不复啊。好，来请教介老师。马斯克是川普里面这个这个所说的非常非常聪明的人，所以马斯克我觉得他知道他自己在做什么。我觉得第一个啦，我觉得他是这个就是讲他现在先跳船了。他认为这个川普这个政府啊，事实上就像一艘船啊，正在陷入这个沉没当中，知道整个船会沉入，所以我觉得他找到一个时机，他跳船了。跳船了以后，他变成一个吹哨者，他是事实上某种程度也可以说他想唤醒川普吧，有某种程度也希望真的美国不要被川普啊，把美国也变成一艘沉船。所以我认为他还是有他理性的部分。因为这么已经是全球首富人，你说他今天去川普的政府里面听川普这个发号施令啊，他有那个必要吗？对，那事实上他除了捐了很多钱以外，他自己的私人财产，在他进入川普的这个阵容麾下以后啊，缩水了那么多，对，而且变成什么？他甘冒天下之大不讳啊。把美国的政府啊，从冗员裁撤那种没有作用的这个机关，他都把它裁撤。他是真的不计个人毁誉去做了这么多事，可是呢，他发觉可能他没有办法影响大局啊。那这里面我觉得就是说，他在过去4-5个月跟川普的这个整个阵营跟川普的这个人接触以后是促使他要离开这个团队主要原因。我们常常就是说很多时候你交朋友也好，你做什么什么关系里面最能够了解一个人是共事。你共事的时候，你就知道这个人他自己的本质，他的整个的这个做人处事跟他的理念理想，都在他的做事里面、共事里面会怎么样？会展现出来。所以我认为这个马斯克应该也觉得差不多了。那这个法案基本上推出来就是打马斯克的脸，为什么呢？他是跟你川普讲好一起来替美国这个政府，尤其联邦政府来精简、来省钱的，结果你编了一个预算，居然会造成美国的预算、美国的这个国家的赤字继续上升，然后呢，你少向富人收税，那你裁减的是什么呢？裁减是穷人的各项福利事项。然后增加哪一些你认为没有必要的，尤其在军事支出，你不是觉得这些国防部这些人都是些浪费吗？然后你又给他了上兆美元的钱，这个川普就变成就是一个没有原则的人。所以我觉得从道德的角度上来看我认为川普还是马斯克还是一个比较有道德勇气的人，这样做对他一点好处都没有。不过我觉得他还是能够坚持自己的理念跟自己的立场那么在必要的时候站出来他的这个人格还是有他值得肯定的一面好，吴老师。川普这一次提出这个叫做 One BBB 啦 ，One Big Beautiful Bill Act 其实他是从企业跟个人税上面要实行他2017年减税法案的终极目标我们现在看，他其实这是强化
不但是企业，还有个人的税率，它的大改革，因为他之前没改完，他下台了。那企业方面呢，他是要对企业减税，因为他2017年提出了这个川普的减税与就业法案呢，他提出是39.6%到37%，要减这么多，个人从37%到20%啊。那当然这个东西你这次还提出什么？还提出说要创立一个你青年人基金，里面政府给你1000块，还要什么小费，还有你的收入这个所谓的服务费加班费减税。所以，川普不但要满足富人，他也要满足这个年轻人。他很聪明，他用减税来实行他共和党传统。我们讲共和党上台之后就是减税，那钱从哪里来？那川普很聪明，他知道说，我对很多地方减税，我对富人减税，我对年轻人减税，那我就从你以前民主党那些提出的法案来开刀，包括电动车、清洁汽车。他说，清洁汽车这个免税没有了。所以，如果这个我们讲 O1BBB 法案过了，大美法案过了，从2009年到2028年卖出来的电动车全部都要课税了。这点马斯克当然不高兴啊！我帮你这么多，你竟然要课我的税啊！那当然有人说，现在马斯克现在积极的回防这个处理他的公司，让他公司获利感觉还不错了哈。但是他觉得川普在他身上捅一刀，他很不高兴。那如果我们这样看起来的话，川普在符合他竞选时候的承诺，他竞选承诺就是我上来就是要减税，那我们如果看过去美国民主共和两党在税率上面的一个看法，基本上他们有自己的立场。民主党上来就是征税，因为他要大政府嘛，他左派思想嘛，他要把钱要拉回来那共和党上我要减税那减税的部分呢，我们来看看过去，其实在这个雷根时期他花了很多钱在星战计划，让整个美国的财政赤字非常大。那老布希上台的时候，基本上共和党要减税，但是那时候国会是民主党强迫他加税啦，所以造成老布希那时候众叛亲离，因为他加税，共和党人对老布希非常感冒。克林顿上来之后呢，他就提出了所谓的预算与调节法案他特别增加了个人所得税的最高级距，就是36%跟40%那两个级距，他就因为民主党上来，他就要课富人的税。他就征税。那小布希上台的时候呢，他又开始就说我是共和党，我必须要减税，所以他对3个企业跟个人税呢，反正就减税，不但对企业减税，对个人减税。小布希那时候减税的力道很强劲所以那时候也获得许多人赞赏这样子。但是这样子也对他们相对来讲财政赤字变高嘛，对，所以共和党每次都是喜欢花钱，他减税之后他就花钱，所以财政赤字变高。民主党上来就是要征税，然后呢要继续要降低财政赤字。所以拜登的时候那时候击败川普之后，他就提出说我要对个人跟企业再加税所以拜登上来的时候，那个税率要改的时候，地方也反弹很大所以我觉得这一次我觉得民主共和两党在这所谓税率上面又要兼顾公平，又要兼顾财政，这个东西是非常两难的。川普这一次上来，他就是要终极救急，他2017年那个税改还没做完，他要把这税率再弄回来。我觉得这会反映在美国财政赤字上面，而且还有接下来整个美国国力上面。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现在印度呢还是持续在破防你看甲亢姐对一件事情很不高兴她说孟加拉对于中国大陆用芒果外交，她现在因为就是很气中国大陆所以是不是没事也要找事来骂一下呢？我们来听一下。Mohammad Yunus has started mango diplomacy with China. It used to be a tradition between Sheikh Hasina and India. She would gift mangoes to Indian leaders, to the Prime Minister, to the President, to opposition leaders, sometimes even to chief ministers of Indian states. But Yunus has ditched this tradition. Instead, he is sending mangoes to Beijing. Nobody asked him to do any of this. Nor does he have the mandate to do any of this. 所以就是气完了孟加拉，又气巴基斯坦，因为他们说怎么联合国安理会凭什么任命巴基斯坦为反恐委员会的副主席呢？那印度就质疑这个5个常任理事国，问他们打算在其他188个国家之上掌权多久他们呢单挑5个常任理事国，然后讲说印度是拥有世界上最多人口，还有经济持续高速发展，印度才应该是当常任理事国所以
这个贾康姐就批评，他说一个窝藏恐怖组织的温床，竟然可以长知反恐事务的权杖。巴基斯坦成为反恐委员会的副主席，就像让小偷看守家门呐。那我们知道前一阵子印度不是有7个代表团宣讲团呢，走遍世界各国33个外国首都去宣扬印度的大胜利。现在巴基斯坦也要出发了，巴基斯坦也要展开他们的宣讲了。他们派了2个代表团前往5个国家的首都哦。那长期以来，他们一直在寻求国际社会的参与和这个调和啊、调解啊，特别是在喀什米尔的事件上面。那他们现在这个代表团呢，是要递交这个等于说他们总理谢里夫的私人信件，第一站要去到莫斯科，要把这封信拿给普丁哦，希望普丁也可以帮助协助这个印巴停止战争啊。所以这个巴基斯坦的宣讲团也出发啦。那再来看到了因为印度最近一直把这个矛头也指向了这个中国大陆哦。那莫迪呢也说，接下来他们要展开战略铁路。那战略铁路呢，莫迪还亲自去到喀什米尔地区哦。这是在上个月爆发跟巴基斯坦冲突之后的第一次，他前往这个山区，就说要为这个战略铁路举行开通仪式哦。那这个总计划呢，价值是4600亿的卢币。那他将要为这个桥就叫做杰纳布桥来进行揭幕，这是世界上最高的铁路虹桥，也标志着呢这个该地区相互连通迈出了一大步哦。这座桥呢是将这个卡特拉跟斯利纳加之间的行程就可以大幅缩短，大概只剩下3个小时的这个行程。所以印度媒体也是觉得说这非常棒，我们在5年之内靠着我们这个铁路展现出来，就可以超越中国跟美国，成为世界第1大的铁路大国。所以印度的梦想不光是只有军事而已，他们也要做基建狂魔吗？现在已经这样子喊出来了。那再来人家就对比我们来看这个画面人家看到了这个1980年的蒸汽火车头印度网友在想说，40年前中印铁路就是跟现在这样对比起来，怎么还是跟这种中国大陆现在现代化的这个铁路差这么多呢？为什么我们的铁路现在看起来还是没有讲的那么的厉害嘞？所以是不是就是网友大陆的等于说印度的网友好像也不是那么看好印度接下来在铁路大国这个梦想上面的进程那还有这个莫迪在部长会议讲说，我们接下来要推行印度制造。印度制造的武器至关重要，因为这是在辛多尔行动当中它空战表现还有这个国产武器的治理质量已经展现出来这个非常漂亮的成绩所以敦促部长们要把这么漂亮的成绩告诉更多人知道。那其实在2023年的6月份的时候，当时莫迪就已经喊出来，印度5年之内科技必然超过中国。2023嘛，2年前，但是现在已经过了2年了，还是在喊印度制造，就好像一切都还没有开始。2年前喊的，到现在没有太多的进展。可是呢，你看一下中国大陆说什么做什么了，他们5年计划一个接一个的都是这样子陆续达标。那现在央视也有一个报道，是东风5号的洲际弹道核心数据那这是1980年5月18号。甘肃省的酒泉卫星基地第1枚洲际飞弹东风5号腾空升起，然后从此以后，大陆就成为继美国、苏联之后第3个进行洲际导弹全程测试并且获得成功的国家。那大陆军事的评论员就讲说依照官方公开这个某型武器的核心数据说明呢，只要是公开了，就代表这个武器是落后了所以这个数据才可以对外公开。那大陆其实一直不断在推进它的这一些各方面，基建也好，武器也好，太空也好，所有的事情都是按部就班，有一个规划，而且规划可行，规划可检验，规划可达成。那你印度还要一直跟中国大陆比下去吗？我们来问一下邱老师。印度的人基本上都比较喜欢吹牛，比较喜欢自嗨。尤其在莫迪担任印度总理之后，这样的情况越来越严重。莫迪毕竟是个能干的人，他一开始还没有担任印度总理的时候，他还说要学中国的广东，
可是等到他做了总理以后，他确确实实也带着印度啊，让印度起飞。但是啊，现在印度的整个经济的发展要撞墙了，没有错。现在如果依照 IMF 的统计，印度今年的经济成长率预期 6.2， 而日本呢只有差不多 0.5， 所以今年年底。如果没有依照目前的情况没有发生重大的变化，那印度的经济总量会超越日本，成为世界排名第4。而因为德国的经济这几年都非常的暗淡，所以预计印度在明年如果维持这样的成长势头，也会超越德国，成为世界总量的第3。所以莫迪就高兴啦，他就喊出来啊，2028年他就要超越中国，成为世界的第2。可是呢，你不要被他的经济总量骗了。你回头来看他的每人所得，就是每人平均的 GDP， 他才2880美元啊。刚才不是讲到日本吗？日本是36000美元啊，日本是他的15倍啊。所以你说印度现在虽然经济总量很多，它的人口总数甚至超越了大陆，但是它的每人所得是世界排名125，是很糟糕的。而且印度的贫穷问题特别严重，而印度的所得分配贫富差距也非常严重，1%的有钱人掌握了全国财富的40%，而50%的印度人只拥有4%的印度的资源。你可以知道这是一个多么不公平的社会。朱门酒肉臭，路有冻死骨，在印度就落实了。所以印度虽然叫南亚的霸主，而且在世界上它也确实得到若干的重视，美国要拉拢它，俄罗斯也要拉拢它。但是呢，印度本身内部是存在很严重问题的，叫做华而不实。所以在这次印巴战争里面，它泄底了。你发现印度就是如此啊，它能够组成一个空军作战团队，确确实实是万国牌。它可以有法国最好的阵风，它可以有英国的这个空空导弹，它也可以有以色列的无人机，它有以色列的预警机，再加上俄罗斯的防空导弹。可是合起来之后，它就没有办法作战嘛，这个拼装车没有战斗力嘛，所以才会被巴基斯坦打败。可是呢，印度不承认啊，莫迪就来了一个新多尔行动计划，然后到处骗，大内宣大外宣。那个甲亢解不就是他在大内宣里面的一个武器吗？可是问题是事实如此，怎么骗都没有用。他也跑到俄罗斯去宣讲，然后把莫斯科大剧院包下来，发了500张邀请函。结果呢，来了几个人？来了17个人。17个人里面有9个是印度驻俄罗斯的大使馆的工作人员。所以你可以知道吧，这个真正叫门可罗雀嘛，乏人问津嘛。现在不止巴基斯坦，现在连孟加拉都不听他的话了。孟加拉现在跟大陆买了16架的歼10的战机，然后把他的飞行员交由解放军来训练。孟加拉也被印度压得太久了。斯里兰卡、马尔代夫现在也不听印度的号令了。所以印度基本上走的这种华而不实的道路，表面上经济总量增加了，表面上好像人口多，是世界有名的大市场，但是印度的发展真的到了撞墙期了。好，来请教介老师。那个孟加拉那个芒果外交，我看他们这个前总理嘛，好像带了那个芒果到中国大陆访问啊。那个我去过，我因为印度我去过蛮多次啊。这个芒果是南亚的，它的原生地在南亚，所以他们有很多芒果啊。我在那边吃的芒果真的是很好吃，
而且很多是那种原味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孟加拉这个他把这个礼物送到中国大陆，他是会得到效果的。因为就这么多芒果，我们台湾爱文芒果当然也很好啊。可是我吃过那个南亚的芒果，也真的是让你会这个怎么样？这个回味无穷的感觉啦。那印度他必须要自己反省，他所有的邻国都反对他，孟加拉也反对他，巴基斯坦跟他打仗，然后呢，尼泊尔也反对他，然后呢，这个斯里兰卡也跟他搞不好。因为为什么印度在南亚实行帝国主义、大印度主义，他想要把它都控制在他之下，他没有那个实力之下，就变成他在南亚里面最不受欢迎的国家就是印度，连他的邻居都处不好，你想想他到世界上他能处得好吗？他现在印度变成一个怨妇，到处抱怨，那你本来你还有2个盟友呢，印度。过去的时候，最重要的军事盟友是俄罗斯。俄罗斯有支持他吗？这次他被这个巴基斯坦打得落花流水，这个俄国没讲一句话。然后呢，美国过去争取印度，结果印度呢，这个在俄乌战争的时候又大卖这个大发这个人家的这个战争财，把俄罗斯的油都买过来，帮俄罗斯在经济上的那这个他就是到处两面讨好，结果呢，这一次打仗的时候，美国说我们跟两边都是好朋友，我跟巴基斯坦也很好，那希望他们不要打，也没有支持他。所以我觉得莫迪看起来他这个很会狡辩，可是呢，这次战争一打出来就发觉怎么样，他其实是非常孤立的。这个国家这个外交都是想占人家便宜、投机，然后骑强。到了真正需要的时候，他一个朋友都没有，所以呢，我觉得就是说，印度应该要好好反省，他这个国家不讲诚信到处占人家，就是说占人家便宜到了真正他需要的时候他就是怎么样，现在就是大家的笑柄，然后大家都看他笑话。你想想看巴基斯坦比他小多少，人口是他的差不多1/7而已，可以把他修理那么惨。所以它就是一个假大空嘛，真正到了关键时刻，就是被人家修理得很惨。好，陈教武老师，这个印度他们也想做军火出口大国啦，只是我比较怀疑他们军火的质量特别是这样低价的军火，他们其实在喊那个军火出口，但是讲低价的军火，有几个观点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他们。前阵子也在讲，他们要透过他们所谓的出口进口银行，提供大量的融资给一些没办法贷款那么多的国家来买他们的武器。因为很多国家想买武器，可是现在全球的军工产业在萧条，但是呢，印度他们反而反其道而行，想要卖多一点武器出去。那钱怎么办？他们就用他们自己的出口进口银行，搭配他们武官他们在全球在20几个国家多了一些武官。让这些武官带着进出口银行来进行这个所谓军火交易。举方说这一次据报道载大概155公里的榴弹炮那个炮弹已经出现在这个乌克兰前线，所以代表说应该有人在买他们，对，卖到前线去了当然这个是非常有趣的是，这个印度为了赚钱，他们是无所不用其极的。他们是这个国防部长也夸下海口说，接下来几年要把军工产业翻倍，在60亿美金。2023年到2024年，他们大概产值是150亿美金。那当然，这个我觉得他们看到这个中国这么强大，在卖武器，他们也想跟上。我觉得他们可能有这个梦想但是就像我讲的，它的质量还有它的低价军火能不能奏效，这是要看。但我们还是看说这个印巴战争，我过去在讲这个2个国家相邻这个是战争的开端因为国家如果有相邻的领土然后或者是我们讲距离近的，通常会比较容易打仗。特别是他们可能还有什么水资源的问题，水资源的争端也是会造成2个国家可能迈入战争。我们知道说印巴长期以来在水资源上面有很大的冲突，特别是它有6条支流，左边3条是巴基斯坦控制，右边3条是印度控制。可印度呢，这6条的上游都在印度上面，所以印度常常讲说，我把你的上游关掉，你下面都没水可用，所以他们才会签订在1960年代的印度河条约嘛。问题是印度河条约。这个是签订归签订了，但当真正在战争打起来的时候，印度也可能用这个来抓住这个，把
吉赛人的命脉。所以巴基斯坦也不是省油的灯，他2008年跟中国签了一个他们类似三峡大坝的工程，在杰纳布的河上面盖了一个水坝。他这样讲啊，我们有盖水坝，你就不能断我的水啊，是这样子。所以呢，这个我觉得印巴之间他们除了体制上啊，我们讲政府体制上的问题、领土的问题啊、种族上面的问题之外，他们在水资源上面也造成他们很大的分歧。所以印巴为什么过去一直都在打仗啊？我们觉得他们是个危险的一对啦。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这个普通了电话啦，这个普丁跟川普在通电话哦。那这次是为着说乌克兰不是袭击了俄罗斯嘛？那这个川普就撇清责任就说：“哎呀，我们事先是不知情的不知道他会去袭击俄罗斯的机场哦。”但是现在看起来，普丁是非常的生气啊。那反观这个乌克兰其实他们是筹划了18个月，川普说不知情，这说得过去吗？这样子的一个蜘蛛网席动奇袭筹划了18个月，川普难道都不知道吗？所以可能普丁也不见得相信所以现在普丁的立场是说要坚决回击乌克兰。那他跟川普通话了75分钟，进行了这个通话呢，双方当然是还是讨论了这个俄乌战争跟伊朗的核子武器可是没有办法促成和平。川普自己亲口讲啦，我们讨论了这个乌克兰攻击俄罗斯停靠的机场那以及最近双方发动的一些攻击，这是一场良好的对话，但并非能够立即带来和平的对话呀。所以看起来哇，川普现在真的是跳票又跳票这个俄乌战争没能在24小时结束。现在看起来，人家形容他跟这个普丁的通话，知道普丁很愤怒，他好像也没能说什么。那再来呢，美国的防长也是3年来第一次缺席了这个乌克兰防务联络组织会议。那其实赫格塞斯他没有出席这个东西，那是不是也代表着美国对于俄乌，甚至对于欧洲，对于这一场这个欧洲这么关注的俄乌战争无能为力的一个展现那再来对比一下，这个我们从地图上面来看现在其实包含了这个上合组织峰会是在这个北京举行嘛。那中亚也好，欧洲也好，东协也好，大家现在开始纷纷的都是释放出来讯号，就是对于美国好像谁知道你这个川普变来变去如何所以反而都是转向跟中国大陆的这一个沟通往来更加的密切。那马来西亚的前总理马哈迪也讲说，中国大陆是一个庞大的市场，如果中国繁荣发展成为世界第一将为我们进入到中国市场带来更好的机会。那摩根大通的 CEO 戴蒙他上周从中国回来，他也讲了，他说中国人根本就没有在怕美国加关税别指望他们会退缩到美国这边，只要遇到问题，他们就会投入10万名工程师去解决这就是中国大陆面对到这个美国的打压，中国人的精神我们就是不跪，然后奉陪到底那再来我们看贝森特，就说这个主持人问说，你是不是低估了这个中国的骨气他说，那个我希望时态不会发展到那一步因为看起来他们好像没有意料到这一次中国大陆这样子强硬奉陪到底的一个姿态所以这有点失算了。那再来，诺贝尔奖得主克鲁曼也讲说，现在川普2.0其实是很难找到台阶下，这代表说你过去这种做法，现在在2.0时代已经是行不通了，不论是对中国大陆或是对欧盟其实都一样，大家都觉得说你这一个很极端的措施没有人要陪着你这样子继续耗所以对外宣传的目标太宏伟恐怕是没有办法找到台阶来下了。那我们刚刚有提到说，欧洲现在其实也是不断的释放说转向中国大陆的讯号那其实你看这个马克宏也好，这个梅尔兹也好，都传出7月份即将要这个访问中国大陆的一些消息那外交事务上面我们也看到有一篇这个是学者约尔夫奈他的一个文章，他说
川普的目光很短浅过于依赖，然后像是使用这种制裁的硬实力对外是胁迫盟友，然后退出国际合作的一些机制对内则是削减一些科研的经费，一系列的政策。这个情境可以说是加速了美国世纪的终结。所以大家这样都不看好这个在中美这个对抗的情况之下，你说整个国际态势也好，或者是一些专家的分析也好，都不看好美国这一方那再来，大陆还有握有一个非常关键最大的筹码，就是稀土。因为现在管制稀土其实已经冲击到全球的这种汽车产业欧洲就有许多的一些汽车供应商，他们现在是关闭工厂跟生产线因为他们说如果不关闭的话，没有稀土也没办法制造，情况可能会更加的恶化。而且呢，中国大陆现在对于稀土有一个追踪系统、跟踪系统那就是稀土到底要卖到哪里去，他们是完全可以掌控这个交易量以及客户名称，还有一些其他的额外附加的资讯，全部都可以掌握其中。因此想要绕开它这个限制没那么简单那美国车厂倒是想了一个方法，我不绕了，我直接去大陆设厂这就厉害了吧。他说对，我们反正也绕不过嘛，因为大陆的这个追踪系统没办法绕，所以他们干脆就跑到大陆这边。那本来川普喊那么大声说 MAGA 要让制造业回到美国，现在听起来格外的讽刺因为你这些种种限制反倒让这些车厂加速去到中国大陆为了要躲避谁？躲避你你这个变来变去的政策所以导致这些很多的美国车厂制造业纷纷去到中国大陆设厂，这是川普期待的结果吗？华尔街日报讲如果汽车制造商最终将部分生产又回到了这个中国，这将是川普发动贸易战后所获得这个最大的回力镖这我们来问一下邱老师怎么看？川普左等右等，等不到习近平的电话，是一再的听到习近平跟很多别的国家的领导人在通电话，当然心里很不愉快。可是尽管心里不愉快，他在普京的这边得到了精神上的慰藉，因为至少普京的电话还能够通得上，终于有人跟他而且通话昨天一打就打了75分钟，这打75分钟，这个川普的反应很奇怪。川普过去一跟普京通了电话，上次不是2个多小时吗？他就马上把内容把它泼在他自己的网络平台上面。可是这一次很低调，为什么？就是因为他没有办法阻止普京要对泽连斯基对乌克兰动手了吧？他没有能力阻止而马上6月24号，北约的国家就要开会了。美国不是北约的卤煮吗？你现在没有办法阻止普京对乌克兰对泽连斯基可能是斩首行动，也可能用到小当量的战术核武。你没有办法阻止，你还有能力，你还有资格做北约的卤煮吗？你可以想象嘛，如果在6月24号、5号之前几天，普京正好动手了，针对基辅，然后投射了这个小当量的核子武器、战术核武，你认为美国的脸皮往哪里放可是这一次普京真的会动手了，为什么？忍太久了嘛，北溪管道被炸掉，不是也证明了跟乌克兰有绝对的关系吗？克里米亚大桥被炸，也是乌克兰俄罗斯的一个司令基里洛夫在莫斯科他的家里头，离克里姆林宫这么近，被炸死了。不也是乌克兰吗？好，那这一次双方正在土耳其伊斯坦布尔在谈要停战协议的时候突然间你泽连斯基乌克兰来了一个对俄罗斯的战略轰炸机的基地来一个突袭行动，让他损失了，有人说41架，有人说应该是12架到14架，不管多少，总是损失很大既没面子又没里子你叫普京怎么忍？他如果不报复下去，他怎么给俄罗斯人民交代？俄罗斯有反对党
还有反对普京的人嘞，在找普京的问题，要把他干掉所以他一定得动手了嘛。那你说川普知不知情？我认为他不知情，因为他已经开了支票了，要使俄乌停战那现在第一张支票24小时跳票了，100天也跳票了。那现在好不容易开始谈了，他当然不希望跳票嘛。但是跟美国有没有关？当然有关啦。现在因为川普要对 CIA 动手，对 FBI 动手，这些联邦探员都不再听川普的话了，反而想看川普的好戏。你认为准备了18个月，在拜登时期开始准备，那个时候的中央情报局 CIA 可能已经参与了这个突袭行动的策划的工作了吧？所以我认为川普说他不知情，应该没有骗人。但是这个事件跟美国一定有关，我不大相信凭着泽连斯基、凭着乌克兰一己之力就可以完成这一个在战术上成功的突袭计划。好，来请问介老师。对，我觉得就是说，其实这个电话我一直在想到谁打给谁的那不过普丁并没有说这个川普方面并没有说是普丁打电话给他，所以我想双方应该是就是说下面的人像魏科夫就是主要负责就是说川普跟普丁之间重要的这个联络管道，大概传递一个双方可以通电话的一个讯息我想这个普丁就是要告诉川普说，我这个事情我要报复，我要强烈的报复。那为什么？因为普丁已经答应了川普蛮多事了，比如说和谈这件事情，和谈事情就给了川普很大的面子对，可是没有想到这个泽伦斯基在这个谈判的前一天，甚至是等于当天对俄罗斯进行了攻击。我想这个对普丁来讲，他是一定要报复的。那事先他要跟这个川普通一通气，也就是说，向外界展示说，其实我跟美国在对于俄乌战争的一些根本问题上双方是有互通声息的。那其实我觉得对川普来讲，基本上他觉得只要能够谈判桌，他就可以说是怎么样，他这个调解双方的冲突，他已经有初步的成效。那可是问题就是泽伦斯基这个行为那么事实上是破坏他的整个的一个这个大局啦。那另外一个，你看这个黑克塞斯他不参加这个相关乌克兰会议，我想就是美国基本上已经想办法从俄乌战争中脱身的一个很具体的表现。好，请教吴老师。这次 Foreign Affairs 7、8月号要出的是 Robert Keohane 基尔汉跟他的好朋友跟好同事Joseph Nye 的文章。那Joseph Nye 5月6号过世了，所以等于是他的遗作。其实这篇文章就是要讲说，川普正在做美国世纪的终结为什么？因为这两位学者，我们讲他是传统的自由主义，强调全球化跟互相依赖的非常有名的大师那美国为什么会强盛？他们认为就是借由全球的互赖，再加上美国的软实力，让美国能这么强大。问题是川普都在反其道而行，他不但借由这个互相依赖，因为川普知道我们因为互相依赖，让你们这些我的盟友，甚至不是我的盟友的国家依附美国，所以要让美国再伟大，就是要用硬实力逼迫了这些依赖的这些国家就范，这是川普根深蒂固的构想。举方说，Joseph Nye跟 Keohane 讲的关税就是川普用来逼迫这些所谓的他的盟友就范的工具嘛。比方说最近在打这个关税战，关税战这个他们用这个所谓的紧急经济法案是1977年。这个的美国他们设定的，它基本上是基于1976年的紧急法案而衍生出来的，就是在这个总统有职权去调查任何威胁国家国安、外交或经济上面如果有威胁的时候，他们可以调查，用必要的手段来做一些经贸的制裁。所以